大家好，我们是慢慢说，我是立德慧，我是沈志芳。今天要跟大家推荐的是我的最新全创作 EP 等里面的第三首歌曲，叫做《这深夜》。这是一首很浪漫却很孤独的歌曲，因为我从头到尾就是躺在床上写了这一个这么浪漫的一个夜晚，然后希望鼓励大家，如果有遇到爱情的话，就要勇敢的接受它。这深夜。